看花莲县政府为要鼓励65岁以上的老大人甲身心障碍者直接出门，嘛提供台北往来花莲3条各地各道客运免费的补助。对8月初1开始，有敬老卡还是爱心卡，对花莲坐客运到南港还是邦桥拢免钱，嘛无限讲坐几届。 花莲县开办长者甲身心障碍者免费坐车有10年，包括县内客运免费、铁路票价逐个月600，平均逐年有8万人次使用。不过受限，代替电子票证系统无法度使用敬老卡或者爱心卡，所以县府决定今年开始将北华山各道客运特地补助方案。 8月1号开始，65岁以上的长者以及身心障碍者持有敬老卡及爱心卡的乡亲呢，都可以来做免费的搭乘。目前呢，暂时没有线上购票，都要临柜来购买。 县府表示，这个专案编列3300万经费，包括首都客运板桥线、统联客运南港线、甲台北客运南港线，车资定价205甲225块。临柜买票时，如有敬老也是爱心卡，就直接由县府设定的社福点数补贴规则车资。 今天才知道，是有人跟我们讲，其实他要在网站再公布一下。搭免费车你觉得怎么样？我们花莲县民都很好，方便了。另外，身心障碍者上路车问题甲车内安全，个优先的空间也需要特别注意。因过目前包括车长甲车主资讯也无够透明。上下车哦，他们可能要有升降机的，我们才可以搭。他没有告诉我们是不是坐轮椅的朋友们来的话，是不是随时都可以搭车？ 县府强调，目前是示范阶段，符合资格的长者甲身心障碍者，无需要另外付费，个逐个月无上限。成立了后，会依照实际情况，考虑服务族群敢是去扩大，个受证系统建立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